霍建华凭借《花千骨》中的白子画一角圈粉无数。近日有网友曝光了霍建华在拍摄广告时的化妆花絮照，引起网友热议。在曝光的花絮照中，霍建华侧脸出镜，面庞棱角分明，皮肤白皙光滑，睫毛浓密纤长，侧颜十分精致。对此众多网友纷纷犯花痴，开启甜评模式，大赞尊上美貌，睫毛长得逆天啊，最好看的侧脸，屏幕已碎，帅得让人受不了，求赐我一个尊上吧。近日有网友在微博上晒出霍建华的童年照，称其从小帅到大。童年时期的霍建华眼睛很大，标志性的长睫毛也十分明显，从小就带有纯净又羞涩的气质。根据介绍，霍建华当年还是篮球队的一员，全校女生都为他痴狂。此组照片发布后，网友纷纷赞道：帅我一脸，一看就是纯天然的霍建华，没有整过容，从小帅到大，简直是天生丽质，绝对原装。